大家好，我是林嘉怡，然后我的名字应该是今天在座最菜奇阿米亚的，所以你们可以叫 Sienna 我的英文名字。那我在去年的12月刚结束第12届 ATC 全国商业竞赛，然后是代表 Band 组，然后拿到总冠军。但是我觉得今天大家在座都非常的有故事，也非常厉害，所以今天就是一个分享而已。那我今天分享会有两个部分，那第一个阶段是主要谈我在ATC 里面我们这一组到底做了什么事情，那后面那个部分是我学到了什么事情。那为什么我先讲为什么会参加 ATC 是好的，因为我本身是台大国际系3年级的学生，那我一直都觉得行销跟商业这种理论的东西都是需要去实践，而不是课本上的 brand equity 一些虚幻的理论，所以我希望是一个可以让我执行的比赛。那它 ATCC 是每年都会跟5个企业一起合作，那今年就是研华，然后大陆的家电龙头海尔，还有我的 Band， 然后雅虎跟 IBM。 那因为都是每个企业会选出一个代表队来争夺总冠军，所以我觉得 ATCC 一个很棒的地方就是它的 mentor 制度非常的完整，像我的 Band 的产品经理会陪我们讨论到半夜凌晨5点之类的。对，那在讲我后面的时候，我想先简单介绍一下 Band。 就在座有人有听过 Band 吗？可以举手一下吗？那有用过的？哎，那还不有想象中多。对， Band 是一个它是以团体设计为主的 App。 那简单来说，你以前可能在 LINE 上面你聊天会用 LINE， 但是你必须要投票投社团开会时间，你可能会到 Facebook 的社团，那你要上传单你可能要到 Dropbox， 那你要抽行程到 Google Calendar。 那 Band 就是把这所有你在团体现实生活中会用到功能都结合到这个 App 里面。那大家看一下它的界面就好，快速按过去。对，那这次其实我觉得我们这一队会拿到冠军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是我们不只是向企业进行提案，我们进行了实作的计划。我们在11月中进行了为期2个礼拜的 NTU Wish， 我们叫它许愿台大。对，那我可以先放影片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就是我边讲然后大家比较知道状况。哦，我们这次的企业命题是可以边放，我们这次的企业命题是要如何就是提高 Band 在校园中的使用率跟新战率，因此我们就是做了这个活动。那这个熊熊就是我们的 icon， 那为什么会是懒懒熊？是因为没有其他可爱的熊，就我们希望可以带给大家是一个人情味有温馨的 app 的感觉，所以熊熊会在校园里面跟朋友一起互动。那我们是把 Band 当作一个许愿池，就是你每天可以在里面许下跟朋友的心愿，比如说我想要跟朋友一起去看电影，那他每天会抽出一张，他可能就会送你4张电影票。我们希望是可以透过线上的 app 去拉近人真实之间的距离。那这是我们每天中午在校园，还跳舞。我每天在校园就是执行活动的盛况。那这最后一天的欢送会大概来了500个人左右。对，在台大。那他们就是都会就是跟朋友一起许下他们未来的心愿，那就是我觉得这个活动真的有让大家台大弥漫着一股温馨的气氛，然后大家真的有因为这样子然后跟朋友的互动变多。对，然后这是我们最后一天。然后我怕时间不够，一定会到这里就好。对，那就是这个活动，就是跟大家讲一下成效，就是我们在，对 PPT， 谢谢啊。对，哦，然后我们这个活动是由浅入深，那功能面我们是从最简单的贴文，然后带到上传照片，然后到最后创团。那情感面我们是从个人开始许愿，你为自己许愿，然后为朋友许愿，就是由个人带入团体的情感。那我们最后线下就打错，就14天，我们大概有2000个人的实体参与人数。然后在 Facebook 上面，我们用0元的推广费用，创造了大概超过2700的赞数，然后大概是一般台大活动的3倍。那最重要的是，我们有20万的触及人次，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概念，就是一般可能粉丝专业接近2万，那他们可能一个礼拜的触及人次也才5万左右，然后因此这代表我们所创造的互动率还有浏览人数都非常的多。那这个，我们最后也实际达到了大概接近900个人去下载了 Band， 然后我们用的预算是4.3万的新台币。就如果大家对网络的 App 没有经验的话，就这大概是一般 App 行销公司执行效益的2.15倍。那我觉得这也是我们会拿到冠军的很大的一个因素，就是我觉得
如果以后不管是要进行商业提案或行销企划，都要一个东西可以去证明这个模式是会成功的。对，那不管是用真的是去整个 carry out， 或者是你以一个小小的部分去进行实作，我觉得都是很棒的地方。哦，然后我们也有上妞新闻，然后还有就是高达200多则的 Facebook 自主贴文。那接下来就是要进入到我觉得我学到的东西。我觉得如果要参加一个竞赛，或者是以后要创业有个团队，我觉得非常重要，就是要到一个可以志同道合的团队里面。因为像我们是跟当 YF， 它比较长期，我们是2个月的高压密集，大概每天从早上8点讨论到半夜12点，最后2个礼拜几乎都是3、4点才回家。所以我觉得有一个你可以一起玩，然后一起度过的团队是很棒的。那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各司其职的方面，像我们来自电机、国企，然后法律、政治，就其实大家负责面向都不一样，我觉得这个是很棒的部分。那第二个我想跟大家推荐的是，就是不知道大家讨论的时候有没有一个经验，就是常常大家会坐在一桌，然后看着自己的电脑，然后再讨论 case， 然后但是你可能偶尔会晃神，你会开始滑了 Facebook， 然后传了 Line， 然后所以我想跟大家推荐一个我觉得很有效率的方式，一个是便利贴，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我觉得这个是在进行 brainstorming 一个很棒的方式，因为你就是想到什么看到什么你就写下来，把它贴到旁边去，然后可以做很多的创意发想。那另外一个我会很推荐，就是用白板、黑板或任何的海报纸去做一个讨论。比如说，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讨论的时候，尤其是在拉架构的时候，这个都非常的管用，因为可以让你整个脉络都很清楚的呈现，然后你也可以画图去表示。然后这个是我今天主要的重点，就是在这个比赛中，我们很多跟企业对话的经验。那到底学生在平常进行商业或行销提案的时候，我们到底跟企业看的东西有什么不一样，或者是我们应该要往哪样去做才是对的？那首先，我觉得第一个就是解决问题，其实刚刚跟前位讲者就是有一点类似的地方。我觉得你要去进行一个提案，最根本就是你要想的是你要解决的是什么问题。比如说，我们的题目是要提高它的使用率跟新占率。但这是真正的问题吗？真正的问题应该是它为什么没有使用率跟新占率。你应该要先定义出这个之后再去做提案，不然你的提案都很像是围绕着一个圈圈在想，但是你永远打不到核心。所以因此我们认为，像我们认为这个问题是因为第一个知道它的人不够多，然后第二个是因为我们觉得它太难操作了。所以我们做的手法就是以一个很吸睛的 icon 去吸引大家注意，然后我们的活动也是由浅入深带大家使用。所以我觉得解决问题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你必须要先去定义你的问题。那解决问题很重要的就是你的逻辑，就是你常常会第一层想到第二层，第二层想到第三层，但其实第三层跟第一层已经不相关了。像我们那时候想了一个，我们要提高 band 的知名度，那我们说好，那我们要呈现给大家什么样的 band 呢？我们想要一个年轻有活力的 band。然后我们就说，哎，那我们带大家和平公园来办个野餐，就是很浩大，之前 TLC 有办。那其实野餐跟 band 有关系吗？没有关系吧，就它的逻辑是错误的，虽然它一层跟一层推下来好像是对的。所以当这种事情发生的时候，常常必须要砍掉重练。但我觉得大家就是不要怕砍掉重练跟重来，就是我觉得砍掉重练是件很棒的事，因为你每次砍掉重练，你都会更清楚你的核心，然后更清楚自己的主轴。然后再来是我身为一个行销的学生，我最常做提案的时候，我会想要一个 fancy 的东西，我想要它一个很吸睛，然后很猛，然后或者是我会想要想一个很感人的故事去包装它，然后或者是我要想要它一个也是追寻潮流。但我觉得这些都不是重点，这些都只是方法而已，最重要的就是你要注意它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就是像企业，他不会 care 去说，哎，你今天活动代理人想要去找谁？你执行的时候，你想办在哪个场地？你要办在礼拜六还礼拜天？他们一点都不 care。像我们刚开始就很在乎这些小细节，我们就小细节喜欢琢磨很久。比如说，今天熊熊要不要穿红色的裙子出场？我们会很 care 这种东西。但其实企业在 Q&A 问你的时候，都是你的 target audience， 你的目标客群是谁？那你的步骤是什么？你的企划是什么？你的目标是什么？所以我觉得本质才是重点，就是一切应该都要以本质去出发，然后再去做任何行销的发想。对，那最后一个我觉得这个是不管在做什么事情都可以很常问自己的问题，就是为什么是这个。那为什么是这个有分成两个，就 why this， 就第一个是你在提出方案 A， 就你可能在以后像主管提案，我提了方案 A，
那你必须要想想，为什么不是方案 B 或者方案 C？ 为什么方案 A 会胜出？那当你心中有个清楚的答案，知道为什么方案 B 跟方案 C 是弱的，方案 A 是强的时候，你才可以确定你的提案是值得提出的。要不然就是它的中，就代表你的中心脉络不够明显。那方案 A 它的独特的价值到底是什么？就是这个是第一个，我觉得 whitelist 可以厘清的问题。那第二个 whitelist 就是为什么是我来做？比如说以我来讲，为什么是 Ben 来做学院台大，为什么不是 B Talk？如果你今天是我这个学院台大活动是 B Talk 也可以做的话，就代表你的提案根本就不是针对你的产品，就是你没有一个明确的定位。所以我觉得这两个都是我觉得很好检视自己提案跟你提出一个提报的一个方式，我到现在就是还是觉得很管用。对，然后最后我想要分享的两个是，就是我跟就是 Ben 的总经理身上所学到的事情。然后这一个其实也跟前面有个讲者有一点点一样，就他刚刚前面提的 Rachel Ho， 就是我觉得我们在未来往往都会有一些迷惘，会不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那当你不知道的时候，你不妨在你40岁的时候，你想想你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比如说我40岁的时候，假如我想要成为 Google 的副总裁，我这有点太大了，我随便举例。对 ，Google 副总裁，那你应该回头看看，去看他简历。请问 Google 副总裁30岁的时候在干嘛？他在大学的时候他念了什么样的课程？他额外参加了什么样的活动？这都是你可以参考的 career path。然后我觉得这都会让自己的未来目标更为清晰。那第二个是，就是我觉得就是比赛结束后我体会很深的一句话，就是 confidence may not bring you success, but the power to face any challenge。就是我觉得我们现阶段不管有没有成就，那都是只是一个开始，它不是一个结果。那它带给你的都是自信，而不是一定会成功的保证。所以我们都应该不论何时都应该继续努力跟向前冲。谢谢。所以我今天比较想分享比赛的一些小 tips 啊。对，那也还有2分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有吗？嗨。组团是本来旁边身边都认识的人，还是你找比较不认识的？哦，我其实觉得这个还蛮妙。我本来都是找国企系，就系上的，但是有一个机会是有一个法律系的人找我的男朋友，然后我男朋友找我，然后我又拉了一个人，所以其实我们这个团不是本来就认识的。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去多尝试看看跟不同领域的人交往，因为有时候跟你太好的朋友，有时候反而想法会太像。我们没有办法擦出火花或看到彼此的弱点，所以我觉得如果要组队的话，我觉得可以考虑不同领域的同学。对。那我们再开放最后的问题，有没有问题吗？有吗？好，谢谢。